一直要介绍细胞的构造与功能，承接一之一讲七大营养素。七大营养素是分子层次，现在要进入到细胞的层次。那些大分子如何组装出细胞的结构啊？包含细胞膜、细胞的细胞核。我们这一节就在讲细胞的结构。好，那首先一开始我要研究一下科学家如何知道细胞结构的。我们研究胞器的方法是这么做的，搞不好你们在座有人以后进实验室也是这么做。首先把细胞拿到等张溶液中，然后把它磨碎。磨碎有才有办法把胞器散出来嘛？那磨碎之后呢？那我们可能会冷冻离心机，因为在低温下多次离心。为什么要多次离心呢？有些离心时转速很高，有些离心时转速比较低，有些离心是转速高但是比较短，有些是转速高但是时间比较长。我们透过转速跟离心的时间，可以区分出不同的密度在这里。因为就算我们把蔗糖溶液拿来离心，蔗糖分子也会一直往下沉降，所以会出现一个所谓的密度梯度，越下面的溶液蔗糖的密度越高，越度越大，越上面密度越小。那我们知道在离心的时候，同样密度的物质会移动到一样的位置，所以胞器如果密度比较小的，它就在这里；胞器如果比较密度大的，它就会跟着葡萄糖一直被离心下去。好，所以离心的原理就是透过高速离心产生向心力，让溶液中的物质往下沉降，使得下面密度大，上面密度小，而同样密度会留在同一层。那密度小的就在上一层，密度大的就在下一层。用这种方法可以区分溶液中不同密度的物质。好，那假设我们的胞器有大有小，有不同的密度，我就可以把不同大小密度的胞器透过这种方法离心，而这种离心不会只有一次。我们可能先一个低速离心，先把细胞膜跟细胞核先沉降下去，上面是细胞质，然后再抽上面的液体抽出来，再转成高速离心，把大胞器、中胞器跟小胞器拉出来，然后再把中胞器抽出来，再次高速更高速离心，再把中胞器再区分成别的，比如说内质网、高级质体可以分开来，因为它们还是有微微的密度差别。好，科学家利用这个方法可以把密度纯化出来，一旦纯化出来之后，你后续的生理研究、后面的结构研究就比较方便。所以你看，我们做研究时，第一步骤要找到适当的研究对象，并且把它拿出来做后续的研究，这个过程叫纯化。好，那哪些领域对纯化非常的在乎呢？第一名叫做化学，化学几乎很多研究的第一步就是先纯化出物质。就算你不是纯化物质，你在研究合成，到后面你还是要把它纯化出来做后续分析，证明你的产率很高，对不对？那第二名就是什么生物，因为你要拿出你要研究的对象，不论是分子还是胞器，还是某种物种的某个器官都可能。好，那这叫做纯化的过程。好，以上是科学家如何把胞器纯化出来做后续研究。因为研究完之后，我们才可以分离出细胞膜，或分离出各种胞器，或分离出细胞核，来了解它的外形、它的生理现象。我们后面这些资料才不断的建立。好，那我们讲完胞器细胞结构研究的过程后，我们就从细胞膜开始。科学家是怎么研究细胞膜的？